咱俩这多满街逛也找不出来啥呀，少卿大人。要低调。您这桌已经很不低调了。哎，又打起来了！快去看看，快去看看！快去看看！快去看看！带我一块儿去！哼，我读过乔拜一生所向披靡。今天就来见识一下你这家传的打狗棍法吧！少废话，看招！快！哎呀！哎呀！嘿！哎呀呀呀！看剑！为什么每天都有人在我店里闹事，大烂东西还不没钱呢？还以为什么呢？大人，开那儿！乌云神教，授予天齐。乌云神教众弟子，恭迎教主归来。教主，你受伤了。别管。你们都离我远点儿！教主神威，太和楼这次再也无法同我们九楼竞争了，请您收下这点小小的供奉。不必，我留着钱没用，你不如拿去救济穷人。这，教主真是菩萨心，弟子谨遵吩咐。但我脑子坏了吗？谁会分给那些穷鬼们？老爷老爷，大事不好了，咱们后院着火了，整栋楼都烧光了。早就说过跟着我不会有好结果，你们就是不信。贝贝，这些事果然和你有关，跟我们回去。我恐怕回不去了，对不起。手动某颗烟柳，疲累心愿未归时候，谁的身念心住重楼，你心眸另类风声住宿论英雄，那些大马长街牵绊的风流，浮华浪对一生回首，隐没的温柔悠悠岁月自守。非同小可，要在疑犯下次出手前抓住他。不用查，这就是怪盗一枝花吗？大家都认识他，但没人能抓住他。他是搭新果人，单是官话教得非常好。啊，俺是新来的，俺啥都不知道。
没肉。你虽然性格陌生高楼，平时其实不愿说愁，无奈何不愿不见笑容远成够，那些低头抬头终日的守候，无所畏惧你的苦果，无所谓阴谋，一生路为一心